现在早上的8点，欢姐突然间发烧了，昨天晚上就开始难受嘛，然后凌晨开始发烧，就是量了一下体温，快38度吧，然后扛到了今天早上，越来越难受。现在我准备起来收拾收拾，赶紧带她去医院看一看。她现在还在床上躺着呢。走吧，我们去医院吧。啊，去医院，有点疼啊。起来吧，走，我去把车先热一下啊。欢姐现在还挺严重的，就是又发烧，然后又吐，然后赶紧去医院。现在还好，离医院还不太远，就不到5公里，有一个人民医院，赶紧过去看一下。现在我们还在四川的甘孜州，然后我们来了甘孜州的人民医院，现在挂了号，去看看怎么回事。应该在前面吧，走。好给开了个 CT， 还有验血，检查以后才能知道现在是哪里不对劲儿。现在好点了吗？好点了，先去做 CT 吧，走。CT 跟验血结果都出来了，现在去找医生看一下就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大夫说可能就是这几天太劳累了，然后赶上欢姐来例假，然后欢姐是第一次高原来例假，那大夫说就是高原来例假的话，确实是，对，然后就。唉，我已经快抽抽了一个晚上一个白天了，我太冷了。嗯，输完液我们就在车里暖和暖和赶回大理吧。我们现在已经进云南了，云南真暖和，天气好好呀，海拔又低，虽然说也有快3000吧，但是对于我们来说这海拔已经太舒服了，特别好。欢姐昨天差点就是不行了，昨天我都没敢那个就死结巴裂拍，因为有一段她的状态烧到40度，然后就是就浑身就已经对抽搐了，然后特别难受，然后打了吊针嘛，然后又加了一瓶那个退烧的那个，然后医生我打完3瓶以后他还不让我走，然后说要再给我加一瓶，我说不行，我不能再打了，我再打我就受不了。对，然后他缓过来一点，我们就赶紧开车然后往海拔低的地方走，然后对我们今天晚上就应该可以到大理了。对，现在感觉回到云南对满血复活了。对，然后他一会儿我们路过香格里拉嘛，欢姐说还要去吃个海烧鱼，吃完海烧鱼我们一会儿就回大理了啊。对，去年我们来的时候那边还没有水，今年感觉好大一片，好大一片，水呀、啊！我感觉是在，还得慢点开。你有涉水喉，你怕啥？上，快点！回云南真好啊！我们准备缓一圈纳帕海，然后我俩又要去吃好吃的了。我再也不想离开云南了。看前面这车，天哪！都快没过轮板了，不，它开得太快了，这样的膝盖的水会涌到进气的，看它会不会淹，淹了我们去救它一下吧。你这么有信心吗？它推水花推得太狠了，过去了。看我们现在像不像在开船？对，真的，你看前面，看不着底水的，水特别深。真像在开船一样的，第一次我们的车过这么深的水。对，我靠，有点害怕。我，你别怕，你看前面那小黑车哇哇的。哦，也是啊，我们毕竟还是有涉水喉的车啊。你咋这么怂，加油门。我别快走沙、哎、慢走水。你看那个车刹车了，刹车
太深了吧？感觉看上去是没有车过的啊，这里。我们走是不走？走吧，毕竟我们装了嗜血猴的，也不是闹着玩的，快试试。我有点害怕，我太深了。不深，你看地下的线都看见呢。太深了。不深。真的，不行，我们因为柴暖啥都在地盘里头，我给泡了。我是把柴暖给淹了。然后现在又有一个小白车带着我们。对，刚才这哥们跟我说他昨天走过一次，然后应该是可以过，而且他说他在前面帮我带路，我就不好意思不过了。一看这么大车，因为还说是涉水后，因为我这个柴暖。在我这个脚底下这块儿，它有点低，我怕它泡水了以后引起那个线路短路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然后他说，你知道这柴暖多少钱？10000多块钱呢。10000多块钱。嗯，我们慢慢过一下吧。这水是真的有点深，但是我们因为不知道前面的路有多长。海烧鱼感觉被我们带火了，知道吗？因为刚才俩还碰到了一个，就是说看我们视频的朋友说，看了我们视频才过来吃的，然后刚好就碰到了。你看一下这个鱼，哇！我要喝汤，我要喝汤。我俩已经赶回到大理了，但是回不去家。还挺兴奋的，说今天可以回个早家，结果我们进小区的时候。别人说要让我们做核酸，对，必须持48小时内有效核酸才能进小区的门。然后我们现在在一个医院的隔离间，对，做完核酸要在这儿等2个小时，这2个小时之内是不能与别人接触的，所以说我们要在这儿等，所以说在，对，录个结尾吧。最近呢，可能就是各地又出现了一些疫情嘛，所以最近可能就。不打算乱跑了吧，可能在大理待一段时间，看看疫情稳定了，我觉得再说、嗯、然后这段时间我回评论的时候，大家都是让你勤快点更新，勤快点更新、嗯、是吧，尽量吧，已经被轰炸了关系。尽量吧。然后那个最近要是在大理没什么事的话，可能多拍一些好吃的好玩的，对，还有生活日常，可能回大理了，材料包也可能可以更新了。对，嗯，再开发几款材料包。对，幸亏今天欢姐已经退烧了，要不过来检查。嗯，对，但是核酸出来的结果，肯应该一会儿就知道了，应该没什么事啊。要是有什么事，我们俩就更新不了了。也可以啊，我们在那个在隔离区是吧？在隔离间里边更新。嗯，好，下期见吧，看我们俩有没有被隔离。好吧，拜拜。